这个痛点只能够往上找，这个如果往上找，不就到肋骨了吗？我现在说的是胆经，酸痛点在腹股沟韧带这一带，只能够往上找吗？未必，为什么？整条胆经只是从头部到颈部到肋骨到胯骨到膝盖，如果现在出现的是腹股沟这一带的酸痛，那问题的根源在哪里吗？一定往上吗？对不起，他的膝盖，这个叫做西洋关，这叫阳陵泉，这边还有更深更深的钙化点，这个更深更深的钙化点，要是没有解开来的话，这个膝盖永远不会痛。这个膝盖永远不会通，你的胆经就不会顺，你的胆经就下不去了，了解意思吗？你的胆经下不去，你的肝经就回不来了，所以说你出现的是这里的痛，谁说一定是往上涨？如果你它的下游如果有更深的粘连，有更重的粘连的话，反而是下游要更把它做出来。做出来，它的气才会往下冲。好，借这个顺便也来说明一下。有话说回来，这个所谓的气感，我很难要求所有人哈。这种往上找还是往下找哈？什么全身分成几个比较重点区域哈？叫什么点的？那的确是功在普罗大众哈。但是要讲起原理的话，我个人实在是有些质疑的。